贼跋扈，朝堂之上毫不顾及大王的面子，大王自然也不必顾及他的面子。明日是中秋节，照例，大王要在功臣堂正殿设宴。每岁元征，皆要犒赏诸君。此为我吴越国中常例，武肃王能赏，文穆王能赏，先王亦能赏，故为何不能赏？刘后如今还不是吴越王，故而不当赏。朝廷一日未能册封，刘后便一日不是吴越王，亦不能称功。大司马，往年皆有赏赐，今岁轮到吴作了刘后，偏偏没了赏赐，只怕军中将校心怀怨怼，凭空生出事端来。刘后多虑，军中法度森严，臣受3代先王恩义，执掌诸军，若有小小干犯军法，臣自诛之。以安刘后，以报先王。明明赏赐些许银券，便能安稳军心，消弭祸乱，大司马又何必非要杀人？刘后不曾领过兵，不晓军中之事，须知营伍之中，最重赏罚，凡赏罚必有名目，必有生规，滥赏滥罚，乃是取货之道。方才已经说明白了，这是每年该有的元月赏赐，有名目，亦有成立，怎么变成滥赏滥罚了呢？每年都赏不假，诸军所得，皆是大王所奖。如今刘后还不是吴越王，故而不当赏。若是孤，偏要赏呢？刘后，须知军中不受乱命。此人还是王庭，是个人，恕不可忍。刘后，大司马说的是实话。袁相公，你如何也这般说？朝廷册封之前，刘后还不是大王，自然行不得大王之上，这是礼仪。吴越立过东南，善事中原朝廷，守的便是一个礼字。于刘后之名行大王之上，是为僭越，行不得。大司马思朝元老，自恃功高，不认吾这个大王。袁相公是读书人，当知晓君臣之道，乃朝廷纲常所系。莫非在袁相公心中，也不肯认吾这个大王吗？刘后眼中，得朝不敢。大司马并非不尊刘后，他是为了国家省钱。
九郎，臣台州刺史钱弘处参见刘后。快起身，赶快起来！谢刘后，你总算回来了。你在台州的事儿，我跟王兄都听说了。王兄当日便说，九郎长进了。咱们宗室之内又出了一名臣。是我对不住六哥，从小到大不懂事，惹他生气，让他操心，可却从未想过一国之政这么重的担子压在他一个人肩上，他有多难。行了，别光站着了，坐下说。来，坐。你回来的正好。王都不敬，权臣在听。我这个刘后，每日战战兢兢，实在不知道什么时候萧墙之祸立地而起。本来按常理，该有的诸军赏赐，这胡令公硬是给按下不让发。袁丞相偏生还说是在为国家省钱，也不知道在他们心中，这省下来的到底是谁家的钱？赏赐。每年元月的赏赐，到现在都没个说法。军中将校，此时不知如何的念叨我这个新任刘后。父王跟王兄都是大方人，难道到了我这里，就成了吝啬鬼不成？相公和大司马确实是在省钱啊。九郎，这是在说什么糊涂话？七哥，朝廷的册命还没有下来，如今七哥只是留后啊。若是赏了，等到朝廷的册命颁布，七哥正经做了大王，那要不要再赏？如果不赏，军中难免生出怨怼。若是赏了，这就是赏了2次啊，2倍的银券，2倍的支出，这都是国家的钱啊。好啊，这当了几个月的亲民官，如今也口口声声国家黎书了，你倒是真长进了。这也是七哥的钱呀。你是真的把我当成什么道理都不明白的昏王了？好赖话都听不出来了。拿酒来，我要与九郎把酒夜谈。吴越啊是人家的，金银财帛也是人家的，他要赏啊，就让他赏便是。不当家难知柴米贵，父亲何必从中做恶人呢？这要让军校听了去，该怨怼到咱家头上了。先王死了，我却还没死呢。龙部都毛孩子乱了朝纲。九郎回来了。人家毕竟是亲兄弟，或入相府，或掌军机，总得有个安置啊。儿子私下私忖啊，这样对老父亲您不利。赏赐诸军的事情，父亲您不如依了他。他毕竟是留后，是现在吴越的军上，面子总须得过得去啊。你说把九郎掌军拿走了你老子手上的兵权？哎呦，一个没见过世面的少年郎，父亲自然不会惧他。我怕的是沈城里那些军中将变，九郎军呢，他毕竟做过官军容使，还有萧山大营的主将，说不过是吃了饭，走走路，消化神的光景，便穿成这样。你才多大年龄，身子不便被掏空了，可怎么得了？父亲，儿子毕竟也61岁了，年轻真好。从征福州，萧山夺印，是个杀过人的毛孩子，可惜了。可惜什么？可惜刘郎死得太早，否则他还是有机会的。这些老家伙不足虑，这胡令公嘴巴上说的好听，其实未必没有私心。这些年来，我一直在丞相府参掌政务，军中的事一向不怎么插手。
可不插手，不等于不明白。赏赐是什么？赏赐便是军心，是恩业。营伍中的囚娃大多都是没有读过书的人，哪里知道什么叫忠业？所以啊，这金刀子就是忠，银锭子就是业。九郎，你是出过兵放过马的，孤身入营，赤手夺兵，这样的事你也做过。我若是先王，万万不会让你去台州。内衙的兵权几个月前便该交给你了。你在发什么痴呢？我在跟你说话呢。我想六哥了，我想去看看他。阿嫂和阿老还好吧？明日带你接掌内衙的兵权，可以去看看他们。我压不住啊！什么压不住？内衙的兵马我压不住啊！七哥，让大郎兄起复吧。我知道，七哥这么做了，六哥会不高兴。我刚才给他磕头的时候，已然赔过不是了。施舍朝廷啊，施舍军心，大郎兄能帮得到你，六哥在天有灵也不会怪罪于你啊。我明白了，自从回来，你心中念记的便只有走了的六哥，有些事情你肯为他去做，到了我这里，就未必肯做了。七哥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那你是什么意思？东南行营一路向南，你参了9个县令，杀了1个知州，程昭月之变，银夜出城奔袭萧山大营，孤身入营，赤手夺军，一顿杀威棒打的那是何营惊惧。更不必说在汴梁城内崇元殿上，当着契丹天子的面，拔出刀子，重伤一阵节帅。好啊！好一个天下英雄钱九郎！如今你告诉我，内衙军的阿扎汉子，你说你压不住他们，你觉得我该信吗？正是因为在军中待过，弟弟才真正有了自知之明啊！要在虎令公四朝元老的威压之下，还能镇得住那群骄兵悍将，只有大郎兄能做到。我知道了。先王遗教，九郎军钱弘处罢台州刺史，同参大政。七哥，明日一早，你去相府找袁相公报到吧。七哥这里不配用你。大王要不要传接你？闭嘴！是大王，末将多嘴了。你刚才叫我什么？大王，我还不是大王，是刘浩。东南之地，吴越国中，只有一位大王。朝廷尚未册封。朝廷无恩义于东南，而大王有之；朝廷无恩义于末将，而大王有之。程昭月之变，若非大王快要元首，何某依然身死族灭。大王在奏之德，末将纵然万死，亦不敢忘。
该信你吗？末将不多说，却听营中仙儿们讲过古。古人有句话：“猪油沉入，猪肉撑死。”那叫猪油沉入。猪肉沉死。末将没学问，给大王丢人了。今日大吵，固受辱了。刚回来便吵架了？不是吵架，七哥让我做的事，我做不了。做不了便不做，这又不是在汴梁，刀架在脖子上。如今在咱们自己家里，谁还能真的逼你不成？可七哥不这么想，他觉得是我不肯帮他。他这么想的也没错，不能做是真的，不想做也是真的。国家缺钱啊，地方州县也缺钱。为了凑齐贺征旦的贡银，六哥连后宫都搜检了一遍。如今六哥走了，七哥做了留后，不问州县，不问百姓，不问赋税，不问苍生，急吼吼着要犒赏三军，笼络诸将。胡令公和袁相公驳了他，他便让我执掌内衙兵权，明摆着的呀，让我跟胡令公、袁相公打擂台。我却是既不能做，更不想做呀。那你觉得，若是六哥还在，他会让你怎么做？六哥便根本不会让我做这样的事。他让我做官军容使，是让我为诸军提调粮草；让我去台州，是为了补上之前先征后粮的窟窿。他是让我在做事啊，七哥是让我在帮他争权。父王在的时候啊，我们兄弟都活在这棵大树的荫蔽之下，不管外面风吹雨打，人间苦厄，都有这棵大树给挡在外面。父王走后，六哥变成了这棵树了。可那个时候我不懂事啊，跟他闹义气啊。我觉得他委屈了三哥，委屈了大郎兄啊，可我却从来没想过，六哥当时那么难都没把我和七哥推在前面。那些意思的勾当，六哥别说让我们去做，连说都不与我们说呀。可是如今，六哥走了，七哥是那棵大树。是啊，就树做树的事，草做草的事吧。无所谓，你若是真的累了，连同那个什么同参大政，咱们也不做了，索性一并辞了干净。同参大政不能辞，那是六哥要我做的事，也是我该做的。我姓钱，是宗室。王帝弘处，信笃为忠，早会天成，特奉先王遗教，罢台州刺史可同参大政，赐剑履上殿，诏书不明，呜呼！文昌正本，机务之所先，宗子为成，邦家之忧赖，承我有余之义，量兹义代之情，盖宗庙之储祥，实邦家之共庆。耕图为政之方，用谶治民之典，
可。主者施行。臣弟钱弘处谨遵先王遗教。刘后亲自执壶，礼仪过重，臣不敢受。水丘家视为宗戚，自武苏王韩威之时，便与我前世休戚以动。水丘公为国家重臣，东南第一君子，素为2代先王所重。弘宗年少，骤秉大政，还需借重仰仗处何止一二。一杯水酒而已，公若不敢受，这吴越国中还有何人敢受？刘后言重了。女儿酒，正是女儿酒。女儿酒是喜酒，刘后有喜事啊。文公有女，真淑德敬。弘宗年少，内侍尚虚，愿求为心腹，主持中馈，以待弘封。刘后，不须如此。臣受2代先王所托付，辅佐刘后，殚精竭虑，肝脑涂地，不辞万死。与水丘联姻。是。刘后今日于功臣堂置酒，求水丘招劝的长女为正妃。这怎么连个媒人都请不起吗？真是一代不如一代。水丘氏世代宗戚，在国中知根广大。水丘招劝号称君子，朝野皆有人望。刘后此举，怕是想借重水丘在军中的威望和部众，权衡朝野，牵制父亲。心急吃不得肉啊，就算生吞下去，也嚼不烂。要闹肚子的。刘后心太急了。诸君者，国之重器，乃君上之权柄，非臣下可轻夺之。大司马虽是4朝元老，但是也并不能在营伍之中一手遮天。带兵带久了，跋扈无状，或是有的。但要是说他犯上作乱之心，臣也不信。
回禀大王，末将奉命护从吴兴郡公归府，特来复命。这摆在眼前的事儿，袁相公不信，吴的亲弟弟不信，如今连水丘也不信。这吴越的13州，还有谁信吴呢？大王莫要忧心，大王，吴兴郡公和九郎君等不信，是因为胡氏老贼行迹未露。他若是漏了行迹，只怕这座杭州子城已经不幸浅了。俗话说得好，耳听为虚，眼见为实。末将以为，他越不想露痕迹，越是要逼着他，在大庭广众之下露出行迹。到时候，由不得吴兴郡公、九郎君和袁相公他们不信。他是大司马，谁又能逼得了他？老贼跋扈，朝堂之上毫不顾及大王的面子，大王自然也不必顾及他的面子。明日是中秋节，照例，大王要在功臣堂正殿设宴。